出去吃个早饭。坐电梯啊，我们这是在9楼。现在是去饭堂吃饭还是去干嘛？不是给谁拍？嗯？不是给谁拍？给自己拍。买笔，还要买一支笔。是啊，我有一支啊。这还有个公交的嘛，定制公交。昨晚3点多就被吵醒了，那家伙打呼噜呜呜的，我靠！哎，搬宿舍吧？搬不了。要不然我这边会出人命的。看看有没有卖笔的，这里面难得找到一个商店。买一支吗？这吃个早餐也不便宜啊，这里这2个饼就7块了。咱们就今天以后公司没去饭堂看看什么情况。去饭堂看看吃早餐便不便宜。这是饭堂了。稀饭，稀饭这个粉啊，这里面有包子、鸡蛋、红薯什么的。就这顿早餐，这里就8块多，这个粥4毛多，这里好像9块多吧，还有点小贵，一个早餐9块。今天培训啊，现在去培训室。培训期间啊，休息来抽烟，他们我跟着出来透透气。来饭堂吃饭呢，吃中午饭。这中午吃顿饭不知道要多少钱呢？这小碗，这要12块多，我自己打饭。吃起来了啊！配顿的这个中餐呢，吃的这个中午餐，2个菜，这个是12块多，他那个才9块多，他这个15块，你这个多少？12块多，也12块多啊！你要粉蒸肉啊？对，差不多13块了。啊，对，选的这个价格还行啊，也不算很贵，这分量还可以。这个是海带烧猪肉啊，然后香干炒香干。回宿舍，然后到上班还有2个小时嘞。进不去，没钥匙，还没发了个厂牌，这个要刷卡才能开门。现在回不了宿舍。刚刚我们发了群里面说这个门开不开，是中介过来给我们开的。现在我们都进来了，在宿舍躺一会儿，下午就要分去车间了，去车间里面了。上班，下午去车间，明天以后就在车间里面上班了。今天去车间里面了，现在又出来了，下班了，又来饭堂吃饭。充这个卡呀，这发了这个卡了，充卡吃饭，看看怎么充啊？餐卡充值，充了50块啊！用这个卡吃饭有优惠。下午，这一顿15块钱。这个萝卜，这个什么萝卜煮肉啊，这个鸡腿，2个菜15块，刷卡刷这个卡只要10块，又省了5块钱了。这么快把饭太爽了，是啊，我饭加的多。能这样的饭可以啊。我本来就吃的多啊，这有什么奇怪？那我这点话吃完了，没有了。
没味，很好吃还。吃完饭了，回宿舍。已经回到宿舍了。今天培训也算上班。今天厂牌发了，车间去了，岗位也看了，然后感觉也不是很难嘛，是吧？也不是什么重体力活。也没上手的，反正就是。就是看到时候学会了干活到底是怎么样，因为现在我们都不知道了怎么弄，是要稳住啊，稳住啊！别人都能干，我们为什么不能干啊？看看这外面全是高楼大厦，哎呀，看看，是吧？好，先这样了。